好，那这个我们的第一个上机的习题啊，其实应该只是帮各位复习一下 C 语言口吻的撰写啊。这个会写这个口吻的10分钟就写完了啊。好，那这个第一个习题分成2个小题啊。那现在先谈1之1。那1之1的话，就是我们要 制作这个 n 阶的魔方阵，这个魔方阵的英文叫 magic square 啊。好，那这个 n 阶的这个魔方阵的话，若 n 等于奇数 ，n 是这个 r 的 number 的话，那我们就会有一个方法可以来做哦。那这个是3阶的魔方阵，这是5阶的哦。那所谓魔方阵的话，就是你的横的加起来哈，这个3个加起来哦，6加1加8等于15。 那这边的话，3个加起来哈，也一样的情况哈，7加5加3也是等于15。那你垂直的把它相加一下，6加7加2等于15哈。还有对角线哦，8加5加2哈，8加5加2是15，然后6、5、4也是等于15哦。这个是我们魔方阵的定义，就是水平的哈，水平的。 还有垂直的，还有对角线相加，它答案都等于10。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3阶的魔方阵要怎么做啊？那首先呢，这个魔方阵就从1到9，把它摆到这个9个位置里面去。那1呢，放在我们的正上方中间，这是1。再下来呢，2要放在什么地方？2就是我们往左上角啊，1的左上角。那1的左上角在这个地方，它已经超出我们的范围了。那可是呢，这个在做魔方阵的时候呢， 我们就把它假想一下，这个上方这个界限跟下方这个界限是连在一起的，所以上下是连在一起的。那因此1的左上角这个地方，这个位置就相当于是这个位置一样。那因此呢，我们在这里填2。再下来，这个2的左上角是3，在这边啊。那也一样的情况，左右是连在一起的。但当然你不能去想啊。 你不能去想说，那我这个1张纸哈，这个几何里面这个1张纸要上下接在一起，又要左右接在一起，这个不行啊，接不起来啊。那但是呢，我们这个是资料结构，你就把它想象一下，是左右是接在一起的，所以2的左上角在这个地方，那这个就是3在这里。好，再下来3的左上角是这个1哦，那就碰到了。 那碰到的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就把4填在这个3的下方。它的左上角已经有东西了，你就把你的值填到你的这一格的下方。好，4的左边就是5，左上角5，这是6。再下来哈，这个6的左上角这一格哈，等于是4的这个位置，那也是碰在一起的。我们就把7填到6的下方。 然后再下来7的左上角是这一个，也就是这个地方，这是8。8的左上角是这个地方，就是这里。好，那就做完了。好，所以这个是3阶魔方阵的一个做法。那5阶、7阶的方式哈，类似我们就不讲啊。那这个是5阶魔方阵的一个答案，在这个地方。 这个事实上，这个魔方阵是对称的啊。我们刚刚是说把1把它摆在什么最上方的正中间。你当然也可以把它转个90度啊，把1把它摆到右方的中间。你也可以把它转下来，把1摆到下方的中间。但是不管你把1摆在上下左右的中间，到底是哪个方向，都要记得一件事情：
你的下一次这个2要往外发展，哦，记得啊，事实上这个下一次这个2哈，你可以往左上角发展，你也可以往右上角发展，这是对称的，其实它也可以做出来，但是你不能往里面发展，所以你摆在这个上下左右，你不管1摆在什么地方，你都要记得是往外发展，好，那往外发展你写出来口吻就会是正确的啊。好，这个是3阶的，这是5阶的。那我们的这个课哈，就是要各位把这个1阶的、3阶的、5阶的把它印出来哈。好，那这里我们也有讲一下，就是我们的这个 N 阶魔方阵的这个制作的方式哈。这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演算法哦，也就是我们把它用文字的方式把它描述在这个地方。那这个 N 阶的这个魔方阵的制作方式，其实就刚刚我们 demo 过的这一个啊，这是用文字把它表示出来。好，那我们的答案就是需要印出1、3、5、7、9，好。1阶的魔方阵会不会印？会不会印？啊？会吧，就直接 print 1就对了嘛。哦，不要说1阶魔方阵算半天不会印，就 bug。哦，1阶魔方阵就是直接 print 1就可以了啊。好，再下来是我们的这个上机习题的 B 之2啊，也就第一个习题的第2部分，第一个习题第2部分啊。那我们要算出所有的 n 阶层，其实刚刚我们就是有一个 n factorial 的 recursion 的计算。那其实我们这里不是强调它要用这个 recursive 啊，哦，不是这个意思。我们现在强调就是我们要算这个 n 阶层。那因为这个 n 阶层啊，它成长的速度非常快。譬如说50阶层，它大概可以涨到70几位，哦，整数有用到70几位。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要算的这个 n 阶层，我们要求要完全精确，哦，每一个位数都要正确，那不可以有误差。所以你在使用资料结构的时候，你不可以用 floating point。floating point 的那个值啊，可以存得很大。它可以10的几百次方，没有问题的。我们刚刚说，你这个算出来有70几位，也就是10的70次方啊，10的70。那这个 floating point 可以到10的几百次方，但是它有效位数不够好，就是它会有误差，啊，它可以存很大的值，但是有误差。所以你不要说啊，我那个3.4乘以10的300次方，这个值是很大，但是有效位数只有2位，没有用。我们要求每一个位数都要正确。那所以呢，你不可以用 floating point 啊，你不可以用 floating point。那你就要宣告整数，可是整数又不过长，那怎么办呢？我们就把这个整数把它放到 array 里面，啊，我们这里我讲啊，就是这个 n 阶层啊，你没办法把它放到这个整数，这个把它放进去哦，因为比如说32 bit。它是到32 bit 是到这里哈，是这么大。那可是13阶层啊，已经是这么大了，6开头的。这个2的32次方是4开头的，13阶层是6开头，这摆不下。所以我们的方式就是把它放到这类，放到array里面来哈。好，那我们怎么摆这个阵列怎么摆呢？譬如说3264，那这个方式就是把它摆这样，3264就这样摆下来，3264。那最右边的就是 A0，然后再往6就是 A1，
这个是 A2、A3，我们就摆下来。所以我们这个 array 的每一个位置，就只放我们10进位的一个位数，只放一个资料而已哈。那你现在如果要70几位的话，你的这个 array， 你的大小就要开到70几个。那像我们这个题目的话，你开到100，其实不够用的哦。好，再过来就是我们怎么样做计算？因为我们在算这个 n 阶层，最常需要用的就是乘法计算。好，那譬如说呢，我们要算这个24阶层，算好了以后呢，我们准备算25阶层，那我们就把24阶层的答案再乘以25。好，那我们这边就 demo 一下，假设这个是一个答案，当然这个24阶层不止这个哈。假设这个是一个24阶层的答案，那现在我们要乘以25，哦。这个滑鼠有问题，滑鼠要换一次哈，要记得要换一次哈。好，那我们看看我们怎么做计算，就是3264。那当然了，左边哈没有用到的地方都是等于0哈，所以这边我们实际上这边放了6个位置。好，那我们就乘以25。那你这个25乘以4就是100，100放在这里是没有问题的哈。好，这个100放这里是没有问题的。为什么？因为这个是一个整数的位置哈。这个整数的位置的话，它放100是不会有问题的。好，那再过来这个25乘以6是150，这个放进去也不会有问题。好，然后这个是50，然后25乘以3就75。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做进位哈。那这个进位要怎么做？我们就看这边的这个范例，好，直接看就可以了。你这个100，事实上你不能直接把100放在这里，因为个位数只能放0。那100呢，放到10位数的话，就是要把10放过去。所以呢，你就是这边把什么？这个100哈，把它除以10，剩下的余数放到个位数。3那个10哈，除以10之后得到那个3是10，把它加到我们的10位数这边来。所以呢，这个100进位之后呢，进到这边就变成10，那就是150加上10就是160，这是160。好，再下来呢，这也一样哈，160把它除以10，余数是0，16进位进到我们50这里来，那50呢加上16就变成66。好，再过来一样哈，把6留下来，把前面这个6进位到更左边75，相加之后就变成81。然后你把1留下来，把8再把进位到左边这个8，哦，所以得到的东西就81600。那当然各位可以去验算，3264乘以25真的是81600。好，那我们在写 program 的时候啊，这个其实这样一个非常简单的 program 啊，就可以看得出来写 program 的同学功力如何。有的同学就说啊，我这边有100个位置，我们这边当然 demo 只有6个位置哈，也就100个位置，所以这100个位置从那边去做计算，左边的通通都是0，也在算，哦，那这个功力稍差。你应该有一个指标，指到我们目前需要计算的位置，从右边过来。像我们刚刚开始的时候，像我们刚刚在做计算的时候，现在是0、1、2、3，它指到第3个位置，乘以25之后呢？你的有效位数就变成0、1、2、3、4，它就进到这里了。所以这个第4个位置之后才要算，第4个位置左边的通不要算。那你这个4哈，下一次再乘以26，你这个4哈还要再往左边移动。好，那所以呢，在你这个指标所指的地方的右边才是有用的，左边通通都是等于0，不要算。好，再下来，我们将来这个program印出来要长什么样子哈？那我们这边的这个 program 啊，是仿照我们的CP 哈 ，CP 的这个方式。那 CP 这个方式的话，就是我们会跟你说它的这个档案的这个输入的格式长什么样子。那这边就跟你说，这个未来这个 CP 题目是英文的，但是它的格式就是我们现在所要讲的这个格式哈。
就是他会跟你讲有一段叫输入格式。好，那我们这边的输入格式就跟你讲说，我这边将来你要读进来的资料啊，就是会会有一个 n 把它读进来，那这个 n 的大小呢是在0到50之间，所以各位不要忘记啊，0阶层算不出来，那也不行。所以你要记得要会算0阶层，0阶层答案是什么？0阶层答案是什么？11哈，你要推的1哈，不要忘记了哈。好，再过来是这个output的嘞，就是我们针对每一个 n 印出所有1到 n 阶层1到 n 阶层的这个答案。好，那这边有范例6就是1到6阶层通印出来，10那就1到10阶层通印出来。抱歉，那个0就不用印了然后如果最后这个是0的话，就表示结束了，不要再做了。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输入的范例，这个是我们的输出的范例。就是你看到这个6，我们就要印6行，1阶层、2阶层到6阶层。同时在印的时候呢，是靠左边印所以你这边不要说这个1的左边有空白，1的左边比较空白，是靠左边印的那左边的这个1的左边我们的 array 里面有很长，左边1到6都不要印，有效的地方才把它印出来。那当然720那个20那个720那个0都要印所以就是像这样的，就是向左边靠齐。那如果你10阶层的话就做不到像这个就10阶层那就是向左边靠齐。好，那这个 n 呢最多就会到50。好，那所以呢这个格式就是仿照我们 CP 的在作答的格式那我这边就顺便跟各位说，我们在 CP 作答里面，题目要求你读的你才能读，题目没有要求你不能读。题目说它是 n 是从0到50，那必定保证这个 input 不会拿一个51出来，不会的就一定是0到50之间。所以我们这边也是一样仿照 CP， 就是你的资料读进来的东西就是0到50之间，不会有其他的。那所以呢，我们在做 CP 这个考试的时候呢，你不用去测试 input 有没有符合格式这件事情不要做不要浪费时间，读进来的保证是对的这个是我们的这个 CP 考试不是在考各位的 input 不是的，是在考 input 之后要怎么做，所以 input 不考的，所以 input 保证是对的这是第一部分。再过来呢 output 的格式呢，你就要完全根据我们题目的描述那这里有描述，就是对每个 n 你都要印出1到 n 阶层你也不要多印一个字你不要说以前这个我们在学的时候呢不清楚这什么意思呢，那前面就故意再写一个英文叫做 factorial， 这个是不要写，因为题目没有要求你写那个，你不要写那再下来就是这边题目的规定这边题目规定就是说，所有印出来的东西都要这个向靠左置放所以你就要根据这个规则向左置放，然后不同的 n 之间要有一列空白，那所以你这边就有一个空白。将来 CP 考试的时候，你印2列空白，这个答案是错的完全根据我们的题目的描述，它要你怎么印你就怎么印，那这个你就是1列空白，然后其他的就是1列这样的完全错。然后再过来这个 input 里面的最后一个是0，所以你不要处理，你读到0的时候就结束了。那你就像我们这个范例就是这样就要结束。那将来我们的这个助教他要测试你的 program 的时候呢，他读进来的东西不见得60、0它可以是其他的，但是你要印出正确答案。那这个 CP 考试的时候也是一样，就是将来你的 program 写好了以后呢，那它的 input 的 data 当然不一定长这样子的它有它自己的 input data， 那你的答案就要跟这个我们电脑里面所处的答案是一样的。那记得这个 CP 考试一次考试有1000多个考生，不是用人工阅卷是用电脑阅卷电脑怎么阅卷？我们已经事先把标准答案摆在电脑里面。
所以电脑呢就看你的 program、output 的这些东西，跟标准答案里面一模一样，一模一样就对了。多一个是电脑一比就是不一样，不一样答案就错。哦，所以他要你印成这样子，你就按照这个方式印，也不要多印一行空白。这样各位理解吧？好，那这个以上呢，就是我们的第二个，对，就是第一个习题的第二个部分哈、哦。